56不能亡。今23日终于迎来5566出道以来的第一次公蛋，举办 Since 5566台北小巨蛋演唱会，重现当年传奇天团的风采。演唱会斥资2300万打造，整个舞台还使用360度环绕跑道，加上6台升降，让看台区的歌迷随时都能惊喜近距离看到5566。演唱会一开始，孙协志、王仁甫、许孟哲三人劲装现身舞台，引爆全场歌迷尖叫，一连几首大家耳熟能详的偶像剧主题曲《传说》《风云变色》等曲，让现场歌迷超嗨。而歌曲《风云变色》正好是戏剧《紫禁之巅》的主题曲，当初与 K-1 一起合唱。今天则是由5566演绎，感动依然不减。演唱会开头便祭出满满的回忆杀，在演唱《偷心 Yes I Love You》时，三人惊喜从环绕跑道的左右后方出现，还骑着重机，帅度爆表。王仁甫更近距离与在座歌迷握手互动。团体表演结束后，紧接着登场的是王仁甫的 solo 舞台，他演唱偶像 Bon Jovi 的 Thank You for Loving Me 这首歌，同时也是自己婚礼上的定情曲，借此向歌迷告白，表达自己最深的感谢。抒情曲尾音一落，他马上变身韩系偶像，对着一直嫌弃自己只爱韩团 BTS 的女儿乐乐喊话，又唱又跳 BTS 防弹少年团的 Idol， 证明过去真的是偶像团体。不过跳完后倒是被孙协志吐槽，很精彩对不对？想不想再看一次？说完，歌曲旋律再次响起，孙协志、许孟哲边跳边起哄，让一连跳了3分半韩团舞蹈的王仁甫吓得狂摇头，许孟哲则是递上氧气瓶给王仁甫换气，逗得粉丝哈哈大笑。随后三人再度重回56经典，一连演唱了抒情歌曲《瓦莎米》、《存在》、《Want to Give Up》、《白色花样》。而在演唱《白色花样》时，王仁甫可能是因为脚没踩稳，竟然唱到一半扑街了。之后他镇定地爬起来继续完成演唱。